50亿美元的估值，对天际线来说，已经大大超出了其真正的市场价值。虽说史蒂夫给出了3年才能拿完的时间限制，但最起码没有任何业绩对赌，也就是说，只要天际线的股东们签字，这笔钱就一定能够拿到。这年头，最不能签的就是对赌协议。世界格局变化快如闪电，可能今天还觉得自己的行业未来3年一定能成为风口，明天可能整个行业就彻底完蛋了。这种情况下，谁都不敢赌未来的业绩能够不断走高，所以卡尔心里几乎立刻就有了答案。这个提议他没有任何理由拒绝，不过他还是希望能够争取更大的利益。自己面对的毕竟是罗斯柴尔德家族的2把手，罗斯柴尔德家族富可敌国，50亿和60亿，对他们来说，可能就像普通中产眼里的5万和6万一样。遇到喜欢的东西，多花一点钱也实属正常。想到这里，他便对史蒂夫说道：“罗斯柴尔德先生，您的这个提议的条款，我们是可以接受的，只是公司的估值稍微低于我们的预期，我们希望能将天际线的估值提升到60亿。如果您接受的话，我们随时可以签约。”史蒂夫也不是冤大头，他淡然一笑，开口道：“这个出价是我基于对遥感卫星行业的个人兴趣才开出来的。如果让我基于理性的市场分析天际线的实际价值和发展空间，那我根本不会到这里来。所以这个价格就是我能给出的封顶价格。我可以向你保证，价格不会有任何增长的空间。至于有没有下降的空间，那我就不能给你保证了。”史蒂夫的态度让卡尔一下子陷入两难。他不知道史蒂夫到底是在跟自己说实话，还是在故意撒谎欺骗自己。现在最关键的就是要搏一搏史蒂夫到底是不是因为某种原因对天际限制在必得。如果是，那自己咬死60亿美金不松口，他无论怎么给自己解释洗白，最终都一定会打赢。但如果不是，那自己很可能因为60亿的报价，失去一次千载难逢的解套机会。史蒂夫见卡尔犹豫不决，便直接掏出自己的电话，淡淡道：“看来3天时间对你来说太久了，这样吧，我给你3分钟时间考虑，只要你说一个 yes，25亿现金10分钟内就能到账。如果你说 no， 或者说出任何与 yes 无关的内容，我立刻叫停收购，返回纽约，你自己决定，计时开始。”卡尔一时间紧张的冷汗都快冒出来，这种感觉就像是在玩答题闯关的游戏，答到了最后一题，累积了大量的奖金，如果选择回答这个问题，就能够赢得更多的奖金，可一旦输了，之前所有的奖金也会清零。而如果自己放弃最后一题，已经累积的奖金就能落袋为安，不会再有任何风险。2分钟很快过去，史蒂夫开口提醒道：“最后1分钟了，如果还无法做出决定，那1分钟后我就回去了。”卡尔看着史蒂夫，犹豫片刻，最终下定决心，脱口道 ：“Yes， 我选择 yes。”说罢，他整个人如释重负，当场长出一口气。史蒂夫点了点头，开口道：“给我你们所有股东的银行信息，25亿美金对应每个人的股份，10分钟内会全部支付到账。”卡尔惊呼道：“史蒂夫先生，难道不需要签一个框架协议，然后等审计过后再付款吗？正常的收购流程是非常繁琐的。收购方为了确保自己收购的企业没有隐藏的雷区，要请专业的审计团队来进行严格的审计工作。主要工作就是查一查对方所说的情况是否属实，确保一切没有问题之后，才会开始付款流程。可是史蒂夫的路数让他错愕不已，别说审计了，连个框架协议都不签，就直接付款25亿美金，这也未免太儿戏了。史蒂夫见卡尔惊讶不已，便淡淡说道：“天底下能从罗斯柴尔德家族手里骗到钱的人还没生出来。既然你已经答应了我的出价，那这笔钱我早晚还是要给出去，早给晚给都是一样。如果审计真有什么问题，我也有的是办法让你们把钱连本带利的吐出来。”卡尔瞬间明悟，对罗斯柴尔德家族来说，
他们从不用担心钱给出去会有人赖账。在美国敢赖罗斯柴尔德家族的账，对方一定会付出惨痛的代价。就算是史蒂夫先把钱给自己，自己也绝对不敢在后续的收购过程中给他使绊子，更不敢拿钱不办事。于是他立刻激动又感激地说道：罗斯柴尔德先生这么信任我们，我们也一定不会辜负您的期望。史蒂夫点了点头，开口道：钱到了之后，我会给你们一个接口地址，你们要用最短的时间把你们数据库内所有数据的抓取权限向这个接口开放。数据的对接就像是电力的对接一样，接口便像是家里的插座，一旦创立接口，就可以供其他设备通过接口获取电力或者数据。只要天际线的数据库与 AI 模型的接口互通， AI 模型就可以源源不断从天际线的数据库抓取数据。卡尔对史蒂夫的要求自然没有任何拒绝的理由，他不假思索地说道：罗斯柴尔德先生，请放心，我们随时可以通过接口共享我们的一切数据。史蒂夫微笑道：很好，我就喜欢和你这样的人做生意。数据接口开放之后，把你们卫星轨道信息也同步过去，以后你们的卫星重点拍什么，我的人会告诉你，你只管照做就好。卡尔点点头，连忙道：好的，罗斯柴尔德先生，一切都听您吩咐。1小时后，天际线所有的股东都拿到了他们应得的那部分收购款。25亿美元支付完毕之后，史蒂夫连签合约的时间都不愿浪费，便立刻打电话给叶晨，向叶晨汇报道：叶先生，天际线的收购已经基本落地，可以开始对接数据库，着手抓取数据了。叶晨大喜过望，原本自己作为一个华夏人无法购买的一家美国公司，竟然被史蒂夫几个小时就彻底拿下，这个效率确实没得说。既然天际线已经到手，接下来就要看如何将 AI 模型与天际线的数据结合起来，发挥出最大的功效。于是叶晨带着林婉儿与郎红军、李亚林碰面商讨。郎红军精通技术，便对众人说道：目前天际线数据库内的数据也已经是天文数字了，我们通过接口抓取这么庞大的数据也需要很长时间，所以我建议我们可以先选择一个区域范围，让 AI 优先从天际线的数据库内抓取这个区域的卫星图片，然后再由 AI 进行画质增强，这样集中算力在特定区域出成效的速度会快一些。李亚林道：既然如此，那不如就先从尼日利亚的拉各斯着手吧，先把拉各斯附近那几家石油开采企业的影像资料弄出来，让 AI 分析一下，搞清楚破氢会在尼日利亚的驻地究竟在哪，干不干他放一边，咱们先他给找出来。